现在美国的社会的所谓的进步主义已经走到了极端的情况，也可以说甚至到了病入膏肓的阶段。在这种阶段以后，很容易造成一种社会的反弹，反而助长了这个社会对于白人至上主义的一种促进，会就是一种反弹，会有越来越多的人被推到了另外一个极端。